因为《三体》这本小说，它世界观的定位就是错误的，就是低劣的，就是猥琐的和潦草的。刘慈欣的《三体》是我很喜欢的科幻小说，但是里头有一个不太喜欢的点，就是黑暗森林理论传得神乎其神。我在看的时候就觉得它哪里不对劲，但是我又说不出来。说霍金也很同意这个理论，当时铺天盖地都是互联网公司大佬多么喜欢这个理论和那个降维打击的，因为确实跟互联网这个行业的情况很像。怎么说，我作为一个小卡拉米，我当然不敢跟万亿级的大佬叫板，但是我每次看到这个章节的时候，我就是觉得很不舒服。直到我今天看到了老王这一段，真的是让我非常的醍醐灌顶。他说有这么几个点啊，他说如果一个文明是像黑暗森林描述的一个猎手出现一个就开枪打开一个，那么像这样子的文明，它就不可能成为星际级别的文明。那么他在长弓大炮的时候就自己毁灭了，或者他有核弹这种大规模的武器的时候，他就自相残杀，他就毁灭了。因为就像从3岁看到老嘛，他有这个传统，他不可能说到了星际级别他才出现这样子像黑暗森林的猎手这样的习惯，他自己之前他也是有这样的习惯的。我觉得我讲的不够好啊，你们看看老王是怎么说的。所有的文明都是黑暗森林体质，就是不敢说话，因为在宇宙中所有的文明不是猎物就是猎人啊，不是你把别人猎食掉就是被别人猎食掉。所以呢，就像顶着火压着火的猎人在黑暗森林中前行一样，所有的猎人第一时间见到别的猎人，第一时间都会开枪打死他，谁都扛不住别人的一枪，所以结果就是都悄悄的进村，打枪的不要，没有人说话。这是刘慈欣讲的《三体》的宇宙观。我虽然没有反议基督教，基督教能够在文艺复兴之后迅速崛起，带来科技与创新、法治与民主。正是因为基督教，尤其是耶稣宗教改革之后的基督教啊，它讲的是博爱，爱啊就是爱，大爱。所有的连撒玛利亚人，连抹大拉的玛利亚，大家都要给他们爱，不要恨。这是原谅和放下，这跟佛祖的智慧、释迦牟尼的智慧也是一样的啊，就是般若智慧，就是慈悲为怀。这个才是人类文明真正能够向前发展的根源所在。否则的话，如果人类文明都是恨，你不信我的，要不就给我跪着，要不我就给你跪着，你不信我这一套，我就杀绝你，车轮以上的全部给你们斩尽杀绝。这种如果是恨文化、恨宗教的话，这样的文明是进步不了的，到不了，根本到不了宇宙飞行时代。你就一直他们要么就是弓箭大刀长矛时代，要么你一旦掌握了核武器，这文明就自己把自己毁了，因为你作呀，你他妈恨呢，你不博爱啊。所以文明的发展如果能走向这个星际旅行、多行星种族生物，它一定突破了大筛选器，它一定突破了大筛选器。什么叫大筛选器？大家自己去科普啊。这是我视频的第2个点，我一会儿来讲，它叫做大过滤器 Great Filter， 是费米悖论里面的。那么它突破了大筛选器，掌握了多行星生存的技能、宇宙航行的技术，它在这样的基础上组织协调它的社会行为，组织它的人类或者它的行星上的这个资源，它一定不能自我灭绝，一定不能互丢核弹，一定不能恨，一定是爱。那么这样的文明真的去探索宇宙的时候，一定不是猎人或者猎物的定义，而是好奇的探索者与帮助者以及结交者考察者的身份学习者的身份。这才是，当然他可能会防守反击，就是如果你有毒，你去搞我，那我可能会报复你但是绝对不会说不问青红皂白，见着你就给你抹平，扯鸡巴蛋。如果这个文明是这样的，那这个文明内部的敌人早就把他自己毁掉了根本没有机会去毁掉另一个行星的敌人。这就是我认为刘慈欣从根儿上错误的地方。这个观点呢，不光老网友，在一本很老的书叫做《阿米》的这个系列里头也有。这本书是1860几年出的，书呢是3部曲。第一本叫做《阿米来自星星的孩子》，老高与小莫就讲过这本书我截取他几个片段。
这么大，你说有这么多文明，就没有1-2个坏人？他说没有。为什么没有呢？他说任何邪恶的文明都发展不起来，无法离开自己的星球，他们自己就内部毁灭了。为什么这些星球发展不起来呢？就是因为造炮弹啊、造子弹的这个技术水平要远远低于造宇宙飞船的技术，所以在文明发展的过程中，肯定是毁灭性武器先出现，然后才是什么探索宇宙啊、能够光速飞行的这飞船才出现。那么武器既然先出现了，你们这些人如果是邪恶的话，肯定会内部争斗啊，所以没有一个邪恶的文明能够成长起来。宇宙里边只要是高等文明能来到地球的，它就一定不是邪恶的，所以不会有其他邪恶的文明来攻击地球，请放心。这不是打脸了霍金吗？没错，霍金说只要是能来的外星人，基本上就是坏的，就是来侵占我们的资源的。但是阿米说那是不可能的，他们如果是坏的，不可能团结一致，肯定自己就要互相猜忌了，因为他知道有邪恶的存在，他就不会相信别人。任何文明刚一诞生的时候，它并不是邪恶的，但是在文明发展的过程中，有2个东西非常重要，一个叫科技，一个叫爱。这个爱就是所谓的心智水平。科技发展和心智水平的发展如果产生不平衡的话，这个文明就有可能走向毁灭。就是如果科技发展太快了，心智跟不上，一个拥有强大力量的笨蛋或者一个拥有强大力量的坏人诞生的话，那这个文明就会毁灭。而相反，如果光是爱这个地方不断的发展，而科技没有发展的话，那这个文明虽然不会毁灭，但是永远发展不起来，就是一群善良的傻瓜组成的这么一个文明。哪个文明好一些呢？最好就是2个都能够平衡发展，而一起升高的话，这个文明就会越来越强大。基本法则，什么叫宇宙基本法则？其实就一个字，就是爱。爱这一个字虽然很简单，但是非常深奥，无法理解。这个阿米想给彼得罗解释什么叫爱啊，解释了很久都没解释明白。我看了半天，我也没怎么看明白。我就把我的理解说一下啊。他说爱啊，其实就是充斥在宇宙中的一种能量，它是组成宇宙万物的基本元素。就是世界上所有东西都是由爱组成的，我们是由爱组成，石头是由爱组成的，我们想的东西也是由爱组成的，光线也是爱，都是爱组成的。这个就特别符合我们以前讲11维度那个影片，就是说我们现在从物理公式看出来，这个宇宙就是由一种东西组成的。虽然我不知道是什么，但从公式上看，它就是一个跳动的橡皮筋儿，能量橡皮筋儿。这个东西就是爱，它这个跳动的频率不一样，它表现出来的状态就不一样。跳动频率低的时候，它就是石头；跳动频率高的话，它就是光，就是思想啊。所以我们都是爱组成的。那为什么有人邪恶呀？爱就是因为无法体会到爱。我们虽然是由这个东西组成的，但是我在告诉你之前，你知道你是由爱组成的，你体会不到，而高等文明能够体会到。哎，你有点发光。我有点发光是吧？那神是由爱组成的吗？不，神就是爱。所以我们说神创造了宇宙万物，并不是说神创造宇宙，而是神化作了宇宙万物。我们来到第2个话题，也就是老王刚才节目中说的大筛选器。其实他应该想说的叫做大过滤器，它来自于费米悖论。这是我很喜欢的一个话题啊，它也是逻辑思维第1期节目的一个内容，叫做向死而生。大过滤器其实特别有意思，前几年有一个探测器它到火星上面去看它有没有微生物，这就是大过滤器的一个理论。如果上面有的话，那其实人类就是比较危险的。这个逻辑是不是很混乱，很难理解吧？没关系啊，你跟着我从头往下捋就能够捋得顺。我当时找资料，我看的就是这一篇，就是知乎上面如何用通俗的语言来解释费米悖论。它开头呢，大概就是说宇宙中呢有5000000000000类似这样太阳的恒星，那么也就会有1000000000000类似地球的行星。那这个东西大概有多少个呢？真的是个非常大的天文数字啊！就是说地球上每一粒沙子，宇宙中就有100个类似于地球这样的行星。那下面就是推测了，那既然有类似于地球这样的行星，那么这样子智能文明发生的概率不就很高吗？哪怕只有一小部分会对外发射无线电波啊，或者其他的联系信号呀，那我们的卫星列阵应该会收到各种各样的信号，但是实际上宇宙中非常安静，它一次也没有收到过这样的信号。那么问题就来了，那这个宇宙中其他的文明，他们到底在哪里呢？好，然后它这个地方呢，就给它列了一个标志啊，就是说文明它们分哪几种，就是1型文明、2型文明、3型文明。1型文明呢，人类算是0.7型；2型文明呢，就是能够用戴森球，就相当于这个太阳到金星这么大一个球的这些能量；3型文明呢，就相当于整个银河系那么多的能源。啊，这就是它一个列式啊，因为这个地方它就要列出这个大名鼎鼎的大过滤器。大过滤器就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这个生命或者说这个文明，它在进化到这个3型文明，就是有这个银河系这么多能源的这个文明的时候，它就会遇上一堵墙。
这堵墙是它漫长的演化过程中一个极度困难、不可跨越的阶段。这个阶段叫做大过滤器，也就是它碰到了这个墙，它就挂了。好，这个问题并不到这里截止了，问题是会在什么时候遇到这个墙？那么它就给了3种不同的阶段。第一种阶段叫做稀有物种阶段，也就是说这个墙，这个红面色的就是大过滤器，它会是在很前面，也就是说从生物起源到物种演化，它在很前面，它就会碰到这个大过滤器，它是个非常严苛的情况。那人类文明就是一个非常概率低的事情，它就穿过了这个大过滤器，到了现在的这个位置，到了这个进化的这个位置。这就是解释为什么没有3型文明，因为我们是极少数发展到这个阶级的物种。比如说它的演化，它是要从原核细胞到复杂的真核细胞。在地球上面呢，原核细胞出现后呢，它们是花了20亿年才演化成真核细胞。单细胞呢要化成多细胞。所以说如果这种跳跃呢，它都是10亿分之一这种很小概率的事情的话呢，那么它也许我们人类呢确实就是个极少的事情。好，第二种情况呢叫做我们是第一批，是什么意思呢？是宇宙是直到最近才变得适合智能生物发展的。也就是说，我们和其他的物种都是朝着超级智能的方向发展的。超级智能呢，只是暂时还没有发生罢了。我们可能凑齐第一批能成为超级智能生物的物种之一而已。现在我们可能正处在天文生物相变的阶段，所以这是可能是生命第一次不能被打扰发展这么长的时间。当然，这一切它都是假设，对不对？第3种可能呢，这就是最糟糕的情况了，叫做大过滤器就在我们面前。也就是说，如果我们不是很稀有的情况，也就是说前面这些演变，如果他们都不是超级10亿分之一能够一步步变过来，而且我们又不是第一批，那么唯一的解释就是我们很快就要面对一个大过滤器。也就是说，生命常常能够进化到我们这个阶段，但是我们马上就会碰到了一个大风暴，它可能是自然灾变，什么伽马射线啊，或者是像之前恐龙灭绝啊，然后这个地球生命就被灭绝了。这个逻辑也是说得很通的呀。这就是为什么这种3型文明一直都没有出现，可能其他地方也会有1型文明和2型文明，但是我们就是相互联络不到。所以讲到这个地方，你就能够明白说，之前在火星上面哪怕发现简单的生命也是灾难的信号。因为如果我们在火星发现复杂生命的化石，那就是说那些10亿分之一发生的概率，就是它可能不是那种10几亿分之一了，它可能只是几千万分之一了，对吧？那就说明大过滤器几乎肯定会发生在我们的未来，这将导致物种的灭绝。这个地方你能不能理解到了？在留言里头告诉我哟。大家应该都听到说费米悖论呢有10种解释，我个人呢是支持里头的2种解释的。我等会呢会放到第3个观点来讲哈，我跟老王的这个观点是很相似的。我们来看一下费米悖论里头的10种解释是什么啊？第一种就是说超级智能呢可能已经造访过人类了，造访过地球了，但是那个时候我们还不存在，毕竟我们的智能人只存在了5万年左右，并算不上什么嘛。第二种可能呢，就是银河系已经被殖民了，我们只是生活在一个荒芜的角落里头而已。第3种可能呢，就对于高等物种来说，物理的殖民是一种很落后的概念。第4种可能呢，就是黑暗森林理论了。第5种可能呢，就是说只存在一个高等智能生命，一个超级的捕食者，一个比其他文明都要发达很多的文明，他们会消灭发展到一定程度的文明，就是一个寡头，对吧？第6种可能呢，就是说它有很多活动和信号，只是我们的技术呢太原始，所以呢我们收不到。第7种呢，就是说政府不让我们知道。第8种呢，就是高等文明呢知道我们，而且呢像在观察动物园里，动物呢在观察的我们。
但是这些文明呢，他们遵守的一个只能看不能摸的规定，所以呢我们观察不到它。这个跟那个阿米的故事那本书里头讲的其实有点相似哈。第9种呢，就是说高等文明在我们身边，但是我们太原始了，就像说我们是个蚂蚁，但是他们要教我们修一个马路，但是蚂蚁能够明白怎么去修高速马路吗？没办法教给他们。第10种可能就是说我们对于现实的理解是错误的，甚至我们和黑客帝国一样，我们是活在一个电脑的模拟现实中，宇宙呢它可能只是一个投影。你比较同意哪个假说？别忘了留言告诉我。我和老王有一样的看法，就是无论是基督也好，佛祖也好，埃及太阳神，中国那些古传说，山海经、大洪水，我其实觉得他们都是真的，是历史，不是瞎编的，不是胡诌的。我觉得他们很有可能呢就是外星人，就是他们是一波外星人，他们来过地球，然后他们又走了。我先说一下，这就是我没事瞎想想，我是很敬佩信各种宗教的人，没有其他不尊敬的意思哈。我们先假设他们都是外星人，他们可能在地球找什么资源，或者是做大型实验，反正是几个势力吧，可能打来打去，这就会是天上9个太阳，那肯定不是一个真的太阳，它是一个发光发热的东西，对不对？可能是他们实验出错了，也有可能呢是谁不小心把天呢搞了一个洞，就是把大气层给搞坏了嘛，所以就是女娲呢弄了一个东西把它给修好了。那个东西呢是把气态把它压缩成了液态，液态再压缩成了固态。就是女娲补贴不是用石头吗？那不可能是真的是石头，对不对？它是个固态，看起来像个固态，它肯定是个气态的东西压缩成的。那个地壳它的板块肯定也是搬动了，所以说水才会到处流动，这就是在中国才会有大禹过来治水。但是再往西边一边的他们那个板块，他们那边的洪水就发的大一些，就他们那边是大洪水。那为什么中国的传说中间的大洪水的这个故事跟它有一点点不太一样呢？就同样是发洪水，为什么我们是大禹治水呢？好，夸父追日，它其实呢应该是一个发光体啊，而且夸父呢他应该是开了一个飞行技能。那么这些外星人他们为什么不会像刘慈欣的三体人一样把远古时代的人类当作敌人给干掉呢？那不是按照他的黑暗森林假说他要降维打击我们吗？我觉得这一些神或者这些外星人或者这些高阶的人类，他看到当时的古代的人类，远古人类吧，就像我们现在人类看小松鼠看小鸟看院子里的虫子一样，就像老子说的天地不仁，以万物为刍狗。我们会在意这些小松鼠小鸟然后这些虫子吗？不会的，院子里的虫子多蚂蚁多，我可能会把它赶走，但是我也不会把它们都杀死，那毕竟脏了我的手呀。人类也完全可以把小松鼠啊麻雀啊都灭掉，但人类也没有这么做呀，他也没有极端的利益之争，就没有必要这么干。那你说这些动物有没有可能进化成高级之后把地球给占领，把人类给灭掉呢？也不是没可能，但是目前看就没必要，对吧？何况这个小松鼠还挺可爱的，它有时候送我1-2颗郁金花种子种在我门口，我也很高兴。你想古代的人类建那些金字塔呀巴比塔呀石像啊，那些外星人看到了可能也挺高兴的，这毕竟也是一种情绪价值。同样，我们人类在砍伐森林破坏生物环境的时候，我们也不在意野生动物它们的家园的。这些外星人他们把地壳运动给搞乱了，引发了大洪水啊什么的，估计也是一样的心态。人们看到一些小鸟从那个巢穴里头掉出来了，会看到那些小宝宝，他们也会去救一下。要是鸟啊松鼠啊他们有历史书可以记载，估计会说，哎呀，我还以为我自己要死了，结果有个两脚兽救了我，给了我一个更好的窝。就像我们也有记录说啊，女娲娘娘真是人美心善，还会用石头去补天。大洪水来之前，这个耶稣好像是耶稣吧，会告诉我们说要造一个船。
按照这个思路，是不是都说得通了？他们随便教给了古埃及一些数学知识，这就是为什么金字塔里头那么多的数学知识嘛。八卦也是，这就是像《封神榜》这种书里头，为什么经常说要往远古找，要去找古代先贤。你想啊，远古啊，那是石器时代，那能有什么先贤呢？那要不是有这些情况出现，那哪来的先贤，对吧？我的这一套理论完全是我自己想出来的，你们觉得怎么样？快留言告诉我。大家好，我是 K 姐，不务正业，过来参加老王的切片比赛。我打算用做精品的方式整理他的直播，做出一个一个的系列出来。我刚来 YouTube， 我也不会做视频，还请大家多点赞，多点订阅，我一定不会让你失望的。我虽然不一定是全网最全面的，但一定是全网最精华的。